职棒啦啦队长启奇有个脑麻的弟弟翔翔，翔喜欢棒球，然后我又刚好看到有什么棒球啦啦队在甄选，报了之后就不小心进了。从小妈妈过世，爸爸借酒浇愁，姐弟童年非常辛苦。对，没错，一个右勾拳下来，就一套连击了。不会反抗，我们从来不会反抗。你也不反抗，我们从来不会反抗。那时候酒品不好，这我承认。所以其实回想起来，那时候只是对小孩子是不好意思啊。自从3年前继母素兰来到这个家，她让这个家起了化学变化。她现在在帮我按肩颈，我要趴下来了。我嫁给她，那我们就是一家人，就很自然就有孩子了。因为我妈妈在哭的时候，我还是安慰她的。跟妈妈之间就像朋友那样，就是跟女生之间的事情，就女生直接处理这样。这次的来宾是谁呢？为什么他能让翔翔兴奋到要跳起来？周五晚上9点，就在公视频道《谁来晚餐》。